这极端凶险的任务，小队中居然还出了一个内奸。众人被突如其来的尸潮围困楼顶，周正只能发动潜行，只身前往停机坪寻找飞机。依靠潜行技能，周正成功避开丧尸，给飞机加满了油。登上飞机的刹那，周正的潜行也自动解除，四周的丧尸全都围了过来。看着眼前这些复杂的仪表，周正内心也有点慌。开飞机的技术他还是跟苏管家学的，学会之后连一次的实际操作都没有过，鼓捣了几下，螺旋桨终于转了起来。另一头，据守医院天台的队友们已经渐渐被逼入了绝境，周围的丧尸越杀越多，照此下去坚持不了多久，大家的力量就会耗尽。而那内奸也彻底露出了真面目，他加入战队根本就不是为了这点报酬，而是想拿周正的人头换取更高的收益。至于其他的队友，是死是活都与他无关，干脆就留在这里给周正陪葬吧。说完，这小子就乘着滑翔翼离开了大楼。忽然，远处传来了飞机的引擎声，定睛看去，周正开着直升机回来了。见到队友们安然无恙，周正立马降下了钢缆。众人破开狮群就冲了过去，而后将钢缆固定在了装载医疗器械的车上。大家就这样乘着飞机踏上了回城的路途。忽然，吊在飞机下方的众人看到了那个引来尸潮的叛徒，小小的滑翔翼怎么可能快过飞机？周正一个加速就超到了他的前方，直升机的尾翼轻轻一碰，他的滑翔翼就被瞬间破坏，那个叛徒也直接落到了地面上。没等他站稳脚，周正的箭矢就已经射了过来。今天城也不回了，大家说什么都要先料理了这个叛徒。面对大家的围攻，这叛徒也只能跪地求饶。你们不能杀我！周正轻蔑地问道。不能，给我个不杀你的理由。我是暗影的人，你们杀了我的话，就会惹上无尽的麻烦。暗影？什么暗影？几人你一言我一语地说了起来。趁这机会，叛徒小子拼尽全力就是一刀，没想到如此近的距离下，他的高速攻击居然被周正闪开了。经查之中，周正的匕首已经插到了他的后背之上。完成了寻找医疗器械的深渊级任务，周正所在的小队全员都获得了晋升资格。自打泰坦城建立以来，深渊级任务总共就完成过3次，现在其中2次都有周正参与在内。根据规定，他已经具备晋升的所有条件了。泰坦城有史以来的第1位11星会员即将诞生。为了不引起骚乱，工会决定暂时不公开周正的照片和资料，先秘密地为他颁发这一荣誉。会不会员的对周正来说其实也没那么重要，他现在只想快点升级，变得更强。如今他的系统等级已经到了39，只要达到40级就可以学习盗贼的弹射技能了。到了那时，他的战斗力又能再上新高。走着走着，周正忽然看到了一处营地，当中的那面旗帜正是兽王联盟的标志。刚到泰坦城的时候，周正就听拉车老头说过驯兽师的事，如今正好见识见识他们的本领。想到这儿，驯兽师们刚巧骑着摩托从营地出发，周正发动前行，而后便默默地跟在他们后边。前方有一群马鹿正在吃草，只见为首那女人掏出来一堆粉末，对准马鹿就撒了过去。闻到粉末后，这群动物瞬间就倒在了地上。驯兽师们纷纷下车，开始安抚这些被制服的马鹿，而他们领着的那条狗也慢慢嗅到了周正的味道，开始低吼起来。你是什么人？兽王联盟在此狩猎，还请绕道。周正只好解除前行，满脸堆笑地走了过去。我没有恶意，只是想学习一下，看看你们如何狩猎。打眼这么一看，周围的猎人都是5段6段的武者，唯独中间这个女人段位和属性无法查看。难道这女的已经超越8段了？一番交流后，对方直接将刚刚使用的粉末掏了出来。我们狩猎用的就是这种粉，1颗蓝晶，我就卖你1份。区区1颗蓝晶，周正爽快地掏了钱，而后拿着粉末就进了野区。不远处有一条7阶的变异岩蛇，不知这粉末能否将它驯服呢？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嘿嘿，最后就不支持一下本仙子吗？